误入乐龄的他们各自遇上人生的困境，不知道为什么头一直晕晕的。哇，你用机器来取代我，你是炒我鱿鱼？你要当老板吗？对生活不服输的四人毅然决定一起当起了头家。爸，开咖啡店不是那么简单的，开店的风险很大的，看衰我会亏钱的。开店当老板，他们说做就做。大姐煮的东西这么好吃， no problem， 会赚钱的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投资就投资。晚年创业的他们能否成功呢？进家、冤家、做头家，6月13号起，晚上7:30，8频道。